家好，我是吴姐。因为你们看不够这个视觉解密游戏，今天我又来给你们玩了。这一关进到了无线电梯关卡，那么该怎么过关呢？其实很简单，看见没？地上出个箭头，我们顺着箭头走，只要看到箭头就跟着箭头走，我们就过关了呢。我们又来到了一个新的关卡，跟以往一样，我们被困到这个房间里了。找一找出口，看看能不能出去。你会发现门已经被砖头堵得严严实实的了，那么该怎么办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在这里我们发现了一个玩具小房子，把房子咱们给它放大。这个时候肯定会有很多小伙伴认为，把房子放大，走进房子里就过关了。那么到底是不是这样呢？咱先把房子放大了再说啊。好了，房子放的已经够大了，我们走进去了，然后呢再出来，你会发现你居然回到原来的位置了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为啥过不了关呢？因为谜题已经变了，关卡已经换了，所以说这个时候我们要想办法过关了。该怎么过关呢？不废话，把房子咱们给它缩小，哎，缩成小方块，拿着这个小方块，我们往这个房子里面走，哎，把这小方块扔出去，就这样我们过关了呢。就是这么简单，是不是很有趣呀、啊？